然后边走边看他背影那种，你有点搞不清。后来那个朋友，太刚好了，他给我打电话，因为真姑回去吃饭了。那个南头古城，这是叫南头古城吗？对，是我来深圳一年零几天第一次来旅游景点一样的地方，终于带大家出门了，一年多了好像没有在深圳出过门。我们现在来到一家 another coffee store， 对吧？刚才在别人的视频里面做了介绍，然后自己的视频。哎，他们走了，我最爱的杯子不买了吧？好哦，嗯，就是它像那种家居集合店一样的。这个灯我也喜欢，热水壶。对啊，所以我觉得它像那种家居集合店。后面还有个插画哎，我感觉我的拍摄欲都是你们激起来的。哦，它有好几层哦。哦，那我也下来喽。那你 app 做给我之后，我办。这画面没有太好看。我找到了新家的洗手间，这个非常绝的一个洗手间拍摄角度，这个皮肤看上去也太油了吧，就很光亮，这个光有点太油了，是不是夸张？到时候就可以把三脚架放在这边拍，可以，还护肤点视频。又要回上海，这次搬家我丢了我的一个化妆包，然后呢，其实比较烦的点是那个化妆包里面塞满了我买的各种优先试用。哦，对，我忘记拿面膜了。我拿了几片面膜，这次回去不会特别久，所以应该够了吧？两天一敷，两片是欧莱雅的这个玻尿酸面膜，这我觉得还挺好用的，就它的一个补水效果还是不错的。然后还有必备的可复美，以防万一。其实我家里都有，但是还是要带着。另外还有一个，就这是一个日本品牌的，但也挺舒服的。我一共有两张，之前用了一张，这个带回去了。然后还有两个清洁面膜，是 VT 的，这个它好像里面也是有积雪草的，这面膜就作为一个清洁应该够了吧。因为我上海还有那个 Evidence 那一款面膜，应该够了，先去放前面，等一下又忘了。其实我这种很居家的人是很怕收拾东西的，我就会很没有安全感，就是有一些我特别需要的东西如果没有在身边的话，我整个人会崩溃，超级难受。正好是想来涂一点发油，刚才在收拾洗护的时候就要来跟你们分享一下。天哪，我最近用到的就是我超级无敌喜欢的一个磨砂膏。用了头皮磨砂膏之后，我发现我的头发就是明显会比以前就自然蓬松很多，然后真的头皮跟皮肤都一样的需要被护理。然后我这一款磨砂膏是这个 OUAIWAY 他们家的，真的是磨砂膏里面的 YYDS。 我之前知道的是它是一款头皮磨砂膏，后来我用的时候发现它是头皮跟身体可以同时使用的，就很方便。然后为他们家的创始人 Jane Acting， 他是卡戴珊家族还有好莱坞很多明星的御用发型师。我之前在 Revolve 上班的时候，我们办公室的女孩就很沉迷于他们家那种很高级很温柔的一个味道。如果你是那种长发飘飘女孩，我觉得你一定要试一下他们家的洗护系列，你的头发是会散发那种淡淡的清香，边走一边散发魅力的那种。像这一款磨砂膏的话，它的味道高级好闻，就是那种茉莉小苍兰的一种味道，然后还有一点荔枝的甜甜的香味，反正就是很少女的一个味道。它里面的质地的话也是那种比较大的一个白糖颗粒，但它整个颗粒呢是那种比较圆滑的，所以你上身体啊或者上脸你都不会觉得痛，就是很舒服的。它里面的成分的话是有益生菌、椰子油还有 B5 保湿精华，就是我很喜欢的那个保湿成分，它就可以很温柔的去调理你头皮还有身体的一个角质，另外就是可以滋养保湿你的一个头皮还有身体。
用在你头皮上的一个效果呢，就是去深层清洁，然后可以缓解你干痒还有那种头屑的一个情况，就是它可以疏通你的毛囊，让你的整个头皮更加的健康。然后用法就是你先把头发全都打湿，取适量的这个磨砂膏在你的头皮，然后去这样子按摩。它遇水呢是会有那种泡沫出来的，可能我刚才涂的就比较少，但是啊，这个味道太好闻了。用完之后你就会觉得自己的头发是那种很轻盈的，吹干之后整个头发就会显得比较的蓬松，而且它这个里面是含有生物素的，所以它是可以去强韧你的发根，就对头发真的非常好。为他们家的洗护大家真的可以尝试一下，它用在身上也是非常的舒缓解压。我一般是会把它涂在就比如说胳膊肘，还有我前胸跟后背都有一点点那种痘痘，还会有一点点鸡皮肤的情况，那用这个磨砂膏都是有一个缓解的。你用它洗完头洗完澡再睡觉，你会觉得好像会更好入眠，因为哇，那味道真的太舒服了，太享受了。凡薇的这一个头皮跟身体的磨砂膏，我真的觉得 YYDS， 每个精致的女孩都应该拥有一罐，太喜欢了。现在住的这个地方没有那个直饮水了，我只能自己用这个 Brita 的滤水壶泡点银耳。我这个银耳是河马的，然后是一个银耳花，小一点会比较容易泡开。等一下还会用到红枣跟枸杞，都是新的，但是快过期了，都是2020年10月25日的，然后我看到保质期是12个月，所以都快过期了，泡半个小时到一个小时吧。枸杞不用太多，应该够了。然后红枣，红枣最好是给它去核，然后去起来挺麻烦的，那就不去了。我没有黄冰糖，只有这种普通的冰糖，应该没关系吧？就用它。我们来一起开个箱，这个是一个试用的品牌，叫瑞木心情。这个是一个冻干面膜，主要成分里面是有角鲨烷的。就是冻干面膜，它是。你要自己加水的，它单单一盒就特别轻，这就是正常的那种片状面膜。然后还有一个是这个大箱子，这箱子怪大的，其实我就是想把它给，好大一盒，哇，这个像开那个日历，哇，它这个包装是我很喜欢的，我给你们看了，就是我一个一个拿出来吧。快到圣诞节了吗？好像还有一阵子。然后就是一般圣诞年底，然后国外很多品牌都会出那种日历，这个应该是一个。洁颜蜜，然后这是什么？这个是一个修护营养面霜，这应该卸妆膏吧？对的，这是一个卸妆膏。他们家包装我很喜欢，所以当时，就联系我的时候看了一眼，我说啊，可以可以可以。这个是个叫什么冷美人精华水，这是水，好看的好看的，快乐水，这应该就是普通一点的那种爽肤水吧。这两瓶是一样的吗？哦，这是乳液。好了，开箱开好了。然后还有一个要开的箱是我买的两件衣服，但是我买了一黑一白，打算退掉一件，是这个 ROWI 这家店，正好有现货我就买了，不然那种网红店没有现货的衣服我是不会买的，等太久了。为什么一件它是这种包装的，然后还有一件是这样的包装，就他们的包装袋不一样，不会是两个厂拿的货吧？我在看那个嗨放派，挺好笑的。还没有拉链吗？啊，这个白色的我觉得不 OK， 就是我现在是因为里面穿了一件背心，我才能穿这个，不然它太透了。我觉得是好看的，但是有点透，然后感觉里面还得穿一件白色的背心，但的确是好看的。纠结了，好看的。我感觉就是它都是 XS， 但真的不一样大，就能感觉到吧，它这个肩膀跟刚才的好像就已经。不一样大小了，但黑色感觉一般，感觉它穿的像两个长码。来，你们看呢？要留吗？我感觉明天再看吧，明天等白天的时候再看看。我先去把这个银耳再冲一冲，然后给它撕一撕。
先煮银耳，银耳可以煮个大概15分钟之后再加红枣跟枸杞。等下还要加这些红枣啊、枸杞、冰糖，可以开始。我刚发现15分钟还不够，所以得再弄15分钟。其实还是应该像他说的，精炖就应该炖半个小时。这一次煮的差不多了，然后把红枣跟枸杞放进去，平均分配，冰糖先放着继续炖，然后我去跟北再聊点。我去敷了个面膜，然后这个现在应该好了，已经在保温了。我很喜欢用北鼎这个炖，是因为你可以直接用这个喝，很漂亮吧。我跟我做杯子 partner 都觉得最近工作有点，就是除杯子之外我们各自的工作都有点令人疲惫，然后我就跟他说多吃点补品，还有多吃点那个逍遥丸。刚才我跟 Marco 在聊天，他问我在干嘛嘛，然后我说我在炖这个银耳红枣枸杞汤，他就说他很会，因为他以前在英国我们一起住的嘛，其实，然后他都会给我炖这种汤汤水水的。我们一起住的那半年多、一年不到的时间，我不需要做任何的家务，超级幸福，因为他以为我什么都不会，然后做饭啊，还有炖这种，都是他。如果有那个雪梨就好了。其实秋天会容易秋燥嘛，很适合吃一些雪梨，真的好清甜。我先拍个照吧，因为有点烫。好看吗？我觉得还蛮好看的。这个照片很晚了，我喝完就要去洗澡去开个箱。一个呢是这个我超爱的马车他们家出了新的底妆，我之前那个粉霜感觉已经被我推荐烂了，我实在太喜欢了。然后这个它也是一个新的一个粉霜 Liquid Foundation， 就是粉底液了，就可能没有粉霜那么稠吧，这可能会比较细。哎，也还是蛮粉霜的，然后这一次的这个01色好像比之前的那个色号好很多。哦，终于感觉挺白的这个。然后抹开的话，我还是觉得哎，是那种很轻薄但是又很滋润的感觉，这个粉底会很好用。那我明天就拿它来上妆。还有一个要开箱的就是哈哈，我的升级的宙斯，宙斯二代，这个好像比较厉害，就神秘的宝盒里面是这样子的。好像现在宙斯的假货就特别多，所以新的都有这种金卡，象征的身份的金卡。我先大概看一下，看模式是不是以前那些。哦，好像有一点点不一样的模式，学习学习，然后我可以掌握它了再来跟你们分享。现在脸有点干，因为洗完脸卸完妆没有护肤。这个怡莲的喷我是不是从来没有在爱用品里面推荐过它，但是它一直出现在我日常的视频里，好喜欢，大很多的一个机器，上面的钻钻也比我之前的多好多，哇哦。然后护理液的话其实可以用之前的，或者说就是配宙斯五代的那一瓶精华液用完了之后，我是用那个 La Mer 的精粹水，因为精粹水就是也是不含酒精啊什么的，所以用起来还挺好用的。开个电视，我打算看个那个那叫什么脱口秀大会。其实我说真的，我是最喜欢小尖刀的，因为不用插这个电线，最方便了。而且小尖刀就是虽然给人一种好像只能那个提拉眼部的一个感觉，但它其实是可以提拉整脸的，只不过它没有那个日护，它那个模式就不管你怎么开，它都有 MFIP 跟 UP。那这个模式的话，就是一周只能做一次，不能做太多，所以小尖刀就又好用，但是你一周只能做一次。鸡汤，然后我的鸡已经洗好了，因为我一个人吃嘛，所以我不会买一整只鸡或者半只鸡，然后就是在剁鸡的时候会溅的身上都是嘛，我就直接买这种鸡块。现在没有了那种大灶台，我只能自我安慰，就是这种电磁炉其实清理的时候会特别方便，你就直接这样擦就行了。如果是那种灶台，你要这样扣来扣去。姜片，还有鸡块，鸡块要冷水焯一下，然后我再泡点红枣啊、枸杞什么的。香菇我就跟红枣一起泡，太懒了，自己喝嘛，就没有那么多考究。
等一下用这个大炖盅，超可爱的。可以提前在这个大炖盅里面放冷水，等一下鸡肉下去肉会紧一点，多再切一点点，要放这个汤里。我感觉差不多了，我就直接从这里面捞出来，放进去，然后再把这个红枣跟香菇也倒进去。我是会把泡他们的那个水直接倒进去的，因为这样就是有一些菇味啊枣味会留在水里面一起放进去。今天这个颜色感觉有一点不是那么的搭配，是黄色的蒸锅配上绿色的大炖盅。我现在是金针，然后一个半小时，等一下中间我会加一下枸杞，还有盐，还有蘑菇，我打算再切一点蘑菇。等一下再打算蒸个娃娃菜，不然就只有一个汤，感觉东西有点少。切个娃娃菜，打算搞个蒜蓉娃娃菜。怎么没有办法像店里的那种就一块一块粘在一起，但是这样应该洗得比较干净吧。我真是一个总有借口的人。就李锦记的这个蒜蓉酱，平时如果用它来炒的话，一直会炒的就是油奔来奔去的，这个我打算直接蒸，应该就不会溅来溅去了。然后还是要切个小米辣，千万不要碰到嘴，不然手会很辣。用热水焯一下白菜，一两分钟就可以了，两分钟吧，一分钟吧，两分钟吧。我打算做一个比较健康的蒜蓉娃娃菜，我不想要用油，就是其实是懒得切蒜蓉，然后还要爆油啊什么的，我就直接用这个蒜蓉酱。嗯，根本拦不住，适量生抽。还有我本人超爱的蚝油，我看教程是两勺生抽，然后一勺蚝油，反正我都看着给了，好像有点多，不过白菜挺多。然后少一点盐，再加半勺糖，说是提鲜的，但我糖好像干住了。哎，完了完了完了，又在那了。然后再放点水，来搅拌一下。然后还有12分钟，差不多就可以把那个娃娃菜放进去。放进去之前，我们先把蘑菇还有枸杞放进去。先看一下这个鸡汤，好棒啊，是我要的颜色。然后把蘑菇下下去，还有枸杞。这时候该放盐了，反正还是适量吧。然后再给它叠一层。娃娃菜这边呢，我们把刚才那个酱汁给它淋上去，就把白菜直接给它放上去一起蒸，蒸个8到10分钟，所以现在是个最好的 timing， 9分钟。这边我在煮米饭， Bruno 这个电饭煲真的好强，它煮米饭超级快，20多分钟就煮好了。我的蒜蓉娃娃菜和鸡汤都好了，感觉我的蒜蓉娃娃菜可能会太清淡了。哇，还是很香的，得撒一点那个小米椒才漂亮，它才会漂亮。我先吃一颗。嗯，还是好吃的，好吃的。嗯，好吃的。我去端到那个餐桌那边来吧。因为啊，我怕盛碗汤。吃饭吃饭，不是我是先一口米饭，喝个鸡汤。嗯，太刚好了吧，这个鸡汤，我真是太会煮鸡汤了。我觉得这个蒜蓉娃娃菜如果用油浇过的可能会更香，但我这个很健康，而且味道也完全没问题，稍微拌一下。
这个叫猪仔刀，噔噔，怪可爱的吧。啊，这只猪它掉了一只耳朵，然后这只它没有耳朵，它长得像一只鸡。这个蒸锅和这只猪好配啊，都是黄黄的，好可爱。所以我打算再配一点黄色的东西，我去弄点玉米。顺便来跟你们吐槽一下，我在拼滴滴上面买的这个是叫什么 KFC 同款玉米，就是你直接拆开来就可以吃了，但你们看这颜色也太不新鲜了吧。所以我还是喜欢吃这种比较新鲜的，蒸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我来，哎呀，这个得优雅一点，优雅一点。给你们看一下我的可爱黄黄套餐素蒸，这个应该10分钟就好了吧，就会比较快一点，素蒸这个模式。现在呢我就可以去搞杯咖啡喝，这是我的热水，今日份热水。干了干了，我今天还是想喝热的。港罐喝说吧，好久没喝我的挚爱云南庄园的这个，真的好喜欢，最爱就是这个吧。我早上起来感冒真的好严重，就鼻炎，然后你飘的这个纸真的挺好用的，这个就是我开箱里面开错刀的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，应该也没有吧，因为来了新疆也没怎么拍视频，就是我视频里面出现的杯子很少，因为我剩下的只要有包装的杯子现在都是包装好放在阳台上的，就还没有把它们散出来。然后最近的话就是用一些没有包装的杯子。哎，没水了，好了。哇，有一只小猪它头裂开了，变得短短短的，好可爱哦。嗯，把我们的小猪急死了。现在吃个小猪流沙包，嗯，好好吃啊。新鲜的水果玉米太好吃了。打算来做个西柚水，然后拿了一个超级大的杯子，这是一升的，不是稀有，其实是红柚，就这种。嗯，哎，好像也不需要刀，就这个柚子我当时凑单买的，现在感觉有点干了，把它弄成果汁会比较好，直接吃可能没什么味道，感觉已经没水了。嗯嗯，我没想到好好吃啊，那好好吃啊，不过还是想榨汁来试试看。果汁开始，这声音真的小很多。我打算搞两个喝的，一个就直接是这个西柚汁，然后再弄一个什么西柚冷萃啊，试试看吧。拿了个杯子，哇，好粉嫩啊。然后直接来一杯西柚汁，红柚这个是，老是说错了。我本来还想说要加点气泡水，但是我觉得这样喝好健康。其实还可以加一点柠檬，让它更酸，因为它现在属于一种不酸不甜的非常健康的一个状态。然后来直接加个冷萃液，肥宅不要蹭三脚架，不要蹭三脚架，用的是永璞的这个叶加雪菲。不知道这个味道是怎么样。哦，哎呦，你不要吓我，妈妈的相机不便宜。我先用这个很细的吸管来喝一下这个西柚汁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它打的其实非常的细腻，就是这种很细的吸管它完全不堵。然后来试一下，因为我其实如果出去喝咖啡的话，我很怕喝这种特调的，因为我就喜欢咖啡本身的味道。试一下西柚加这个叶加雪菲味道怎么样。嗯，这个搭配不错。嗯，就我会觉得那个西柚的味道有点浓，就是水不够多嘛。